接下来请收看长老法语。父母祖父母，哎，他已经过去了，你想见他吗？哪里见啊？他这几十年的光阴，他的身体劳劳碌碌一生，到了最后两脚一伸，鼻子没有缝了，啊，土葬埋在土里，啊，火葬一烧，什么都没了。那么那个假象。不存在了，就不能再存在，不存在了。你要看他哪里看啊？顶多做梦吧，做梦。而做梦看到是以前共住啊，共同生活的那些影子啊，是你个人八十天中的影子哎，并不是说这个某人去了之后，他在梦中回来见你。这个有是有啊。少之又少，假如你梦中看到的差不多都是他生前的情况，你们大家我不晓得。拿我个人来讲，我梦见我的母亲啊，就是看到他在哪里井壁的井壁。我在七八岁的时候啊，就在他啊打米中米的地方附近，在哪里睡觉，他就在打米。所以啊，我凡是做梦，梦见我的母亲，就看到她很辛苦的，那个汗珠一粒一粒在掉。啊，她跟我的这个叔母两个人在打米，在种米。哎，这个镜头为什么那么深刻啊？很特别的，我对于这个镜头特别特别深刻。已经。过了60年了，我14岁，我的母亲就去世了。今年我73岁，可是我从来凡是梦见我的母亲都是这种境界，其他情况很少，偶然有之，那是比较不深刻的印象。这个最深刻的印象，60年来，偶然它就会出现在梦境之中，所以这都是已经在你在世的时候看到的形象啊。不是说他离开人间之后他情况如何，完全没有办法知道啊。如果没有真功夫的修持，得不到真正的感应啊。你看看这个竺摩法师，他著了一部地藏经啊，他的这地藏经讲话的时候啊，他就说到他小的时候他的母亲就去世了啊。那么他读诵地藏经，求菩萨加倍，希望能够知道他的母亲这个生在什么地方可是他求啊求啊，不晓得有多久也没有现象。但有一次啊，偶然在梦境中看到他的母亲手里还带来一个刚刚学走路的小孩子，来到他所供养的地藏菩萨面前来端了一杯水呀，喝下去，然后就腾空走了。哎，他说这个境界他生前没有看过，而且他的母亲啊，那么会到他所供养的菩萨面前喝水而腾空，这显示菩萨只是他的母亲已经的解脱了，这是很好的境界，所以他在这个讲话里面写出来。那是特殊的，不是过去的梦境啊。我不会修福利浮屠，到了今天没有好的现象，所以凡是见到的，纵然他离开了，你想见他不可能，不容易。为什么？现在他离开人间，他有他的境界，我们的境界不是他的了，
啊，他有他的境界，他跑到哪里去，升到哪里，没有办法知道，啊，所以因此之故啊，缘成则生，缘尽则灭，所以经文说，因缘和合，希望有生，因缘别离，希望泯灭。这四句话说什么？解释前面那一句幻妄称相，解释幻妄称相，还不是解释那个当初出生随处灭尽啊、嗯？因为他这里说明这个现象的希望是幻化的妄法，称为各种的现象，就是因为他因缘和合，希望有生；因缘别离，希望泯灭。啊，这就是幻妄称相。既然如此，我们大家都不知道他当体就是如来藏性，所以接下去的经文说：孰不能知，生灭气来本如来藏。啊，孰特殊了，众生性很特殊的，他对于自己的自性他可不知道，不能够知道自己的本性，孰不能知，他很特殊的，他不知道他自己本有的本性，不能知道他自己的本性啊，他自己的本性啊，无论是在生灭法中，在三界中啊，三界六道去去来来去来，说这个生灭不停的现象在三界六道里面轮转，生灭就是指这个生灭法，因缘和合，因缘别离，嗯，当体就是如来藏，这些法当体就是如来藏，啊、嗯，它是常住的，它是妙明的，它是不动的，它是周圆的，用这个波西号来分别啊，说明这个如来藏性是常住，如来藏性是妙明，如来藏性是不动。如来藏性是周圆，这就叫做妙真如心啊、嗯、这个妙真如心呢啊、嗯、就是说明前面其性真为妙觉明体，解释前面的其性真为妙觉明体，孰不能知，生灭气来本如来藏，常住妙明，不动周圆，妙真如心，就是解释前面的啊、嗯，其性真为妙觉明体，啊、嗯，接下去还有一句说：性真常中，求于气来，迷悟生死了无所得。这一段就是解释前面的当处出生，随处灭尽。他为什么当处出生，随处灭尽啊？因为他在性真常中啊，你要求他有气来。有迷雾，有生死，都不可得。真如自性之中没有这些东西，所以科判叫做明，明就把这些相通通把它明去，隐藏起来。不说这些现象，只说他的自性，他的自性本来就是如此。啊，先解释这个常住妙明的自性，如来藏性是常住的。万古长新啊，它不是今天才有啊，过去一向就是如此，常不会变坏，不会变美，处就是不动，如如不动，常住啊，常住之理，从前这样子，将来这样子，成佛也是这样子，在众生份上如此，在成佛时候也是如此，叫做常住。妙明本来自妙，真如自性本来自妙，人人本具啊，它是最微妙的，而本来就是光明的，可是我们现在有无明烦恼啊，光明显现不出来，本来就是光明的。不动啊，就是解释那个住啊，因为它本来如如不动，所以啊叫做常住啊，《金刚经》说的如如不动啊，就显示诸法理性本来不动的，周是周遍，圆是圆满，真如自性本来周遍，本来圆满
啊，无处不变，无处不满，啊，因此之故啊，这个真如自性才叫做妙真如性，妙不可思议。这个自性的法体呀、啊，是真真实实，没有一点点的虚假。如就是它一定是这个样子，不可能改变，所以叫做真如。它的体性本来就是这个样子。这就是众生本有的自性清净心。没有成佛以前，我们都有这个自性清净心，可是自己体会不到。成佛了，叫做离垢妙极法身，所有的烦恼垢染通通离去了，最微妙啊，最清净的这个法身离体，当体就是法身啊。成佛叫做离垢妙极法身啊，所证的就是自性清净法身。我们众生只有自性清净法身，垢染没有离，烦恼不还在，所以不能有这个离垢妙极法身，要等成佛才有的啊。性真常中，就是这个真如自性当体之中，在这个里面，真如自性里面，你想要求过他的去来三界六道轮回，或者是他怎么叫做迷，怎么叫做悟，或者是怎么生怎么死，在真如自性中不可得，没有这些，了无所得。真如自性里面这些法通通不可得，没有一法可得，这样子才叫做会法相明现如来藏啊，把法相通通会归法性，当体就是法性啊。那么它当体就是如来藏性当体啊，相我们把它暂时分开不说，暂时摆在一边不说它的相，只说它的性。它的性当体就是如来藏性，这就是成仙总师应肉出界本如来藏这个道理说过了。接下去就是次第别名啊，次第别名这个五蕴六入十二处十八界等啊，当体是如来藏的道理分别说明了。刚才所说总师的那一段文啊，按照古德的说法，还有一种意义需要说明，就是他把这一段文对照中论有一首偈颂，说明空假中三观的这个道理呀、啊，来做帮助解释。中论的偈颂是：因缘所生法，我说即是空，一名为假名，亦是中道义。那么配合前面的文字啊，一切佛尘诸幻化相，这就是因缘所生法，就是连着下面解释的如是乃至五蕴六入十二处十八界，通通都是因缘所生法。经文的当处出生，随处灭尽，这是显示空义啊，就是我说即是空，因为它有生灭，当处生随处灭，有生有灭，所以它当体就是空。而真性之中没有这些东西，性真常中求于气来，气来迷悟生死都了无所得，这就显示它是空啊，因为性中本来没有这些东西，所以当体即空，我说即是空啊。幻妄嗔相这一句就是说明句颂里面的一名为假名，为什么会有这些相啊，它是幻化希望所显现出来的假相，称它有这些名相，这是假的，没有实体，所以因缘活合希望有生，因缘别离希望明灭，因此只是一种假相，没有实体，所以那就是一名为假名。其性正为妙觉明体，这就是显示中道，一名中道义啊。所以接下去后边的文字说：孰不能知生灭气来
白如来藏常住妙明不动周圆妙真如性，这只显示中道义啊。总是的文字有这四样的道理，原生性空假名显示中道啊。那么后边五蕴所有的文字啊，每一段文都有这一种意义啊，需要加以做这个配合，然后才能够真正了解。接下去啊，我们就按照经文里面所说的这个四个阶段，五蕴、六柔、十二处、十八阶，按照这个次序啊，顺着文字来做说明。所以科判说次第别名印肉处界本如来藏，按照经文里面所列出来的名相，五蕴、六入、十二处、十八界，顺着这个名相啊次第加以分别说明，显示这些名相，把相名区显示它当体就是如来藏妙真如性啊。那么这里就是有四段文，第一就是五蕴，第二六入，第三十二处，第四十八界。六入、十二处、十八界都在第三卷，现在第二卷的经文只说到五蕴说完为止啊。经文翻过来开头就是五蕴的第一段啊，归置一下第一五蕴啊。这个因为这个科判啊，他没有把这个开头的这个真问的这一段文，阿难云何五蕴本如来藏妙真如性，他这一段文啊应当要另外有科判，就是先总说后别名，应当是这样。但是太虚大师的科判里面呢，他把这些略掉了，所以只好前面来一个五蕴的题目，把这个几个字啊经文排在这里。然后五蕴分五段，就是色、受、想、行、识，这五段一段一段次第说明啊。那么这五段当中，先讲第一段，就是色应本妙。现在还没有解释这个经文之前，我们要先说五蕴啊，把这个五蕴包含诸法呀先做一个说明，然后啊才知道五蕴里面是包含一些什么啊。平常有一句话说蕴不设无为，五蕴里面不包含无为法，只包含有为法。经文都是按照旧义叫做阴阳的阴的阴字念印，念起来总觉得不是很顺口。字虽然是印字啊，我讲的时候平常时往往会念作五蕴，因为五蕴新一家就翻作五蕴，五蕴皆空，般若心经里面的五蕴皆空就是这个啊。蕴跟印两个字都有它的含义，印遮盖的意思，印好像被盖伏住了啊。我们众生真如自性被这五法所遮盖住，显现不出来，所以叫做五印啊。蕴，五蕴的蕴，心意的蕴，那是积去的意思，去积起来，去积起来，五法去积起来啊，由此成为这五法的具备啊，使众生的自信显现不出来，所以积去五法呀，遮盖自信，叫做五蕴啊。把这五法去积起来，把自己的真性啊遮在里面了，
显现不出来了。所以古人说五蕴身中有真佛，无奈人人不自是。我们众生这个五蕴身心本来就有佛性，可是自己不认识他啊。南北朝南朝的这个傅大师说，夜夜报佛名，朝朝凡共起，就是说你无论在哪一种环境之下，佛性没有离开你，真如自性没有离开你。你现在在这里听经，你的真如自性也是带出来的，没有留在家里啊。而你的真如自性，你到什么地方他就配合你到什么地方，绝对不会离开，而且他是无处不变无处不由。所以我们人无论到什么地方，他照样可以生活，只要是合乎人生活的条件，他就可以生活。因为我们的业力属于人，人的业力可以住人的地方，这人住的地方啊，你都可以住，显示啊我们众生啊共业所感。这五蕴啊，就义啊也有翻作五众，众生的众啊，翻作五众。法华经里面就有一个地方翻作五众，五众之三面啊。那个五众之三面就是指的五蕴，色受想行识五种法在哪里生灭不停啊。可是有人把这五众啊错解解作五比丘，那就说到阿里山去了啊。因为他没有注意到古代的翻译五蕴呢有翻作五众的啊，所以才会发生这种情况。那么因此不过普通一般啊，旧义家用印字多，新义家都用蕴字，五蕴皆空的蕴啊。而这五法里面呢，包含这个白法，哎，包含白法里面的94法，我还是把这个白法的表把它贴出来，待会您下课之后自己可以去看。那个白法里面呢，最麻烦的就是行运，行运包含最多啊。我在这里简单说明，因为是字小也看不到哈。您待会自己去对一对看，你有白法的表的话就把它发出来就对了啊。色蕴就是色法啊，色法按照五蕴论呢、啊、有11种啊，有11种色法，就是五根、五尘跟这个法处所摄色，叫做11种色法啊。所以白法颂里面第一句说色法11，心法8啊。色法有11个，五根，眼、耳、鼻、舌、身，这5种，五根，因为这都是外表看得到的啊，都是属于4大所造成的啊。还有五根所对的五尘，色、声、香、味、触，这5样东西通通都是属于色法。还有一个法处所摄色，法处所摄色就是这个法尘呐、啊，法尘里面有1种是属于色法，一部分属于色法，一部分属于心法。所以这个法尘呢，它有2方面，一方面属于色法，一方面它的思想的作用引起的，那是属于心法啊。法处所摄色的色，假如你觉得不容易明白的话，你的心总会想吧，会想一切种种事物吧。假如你心里想一朵花，那个花就是色法啊。你心里想一栋房子，那个房子就是色法。你的心可以想大想小，小至蚂蚁你可以想，大至山河大地宇宙万有你都可以想。凡是有这些形象的，那就叫做法处所摄色。所以法尘里面有一半属于色法。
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邮政划拨，户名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划拨账号5032-3858，5032-3858，银行账号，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账号012-001-202-608，012-001-202-608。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供斋、点灯、慈悲施食、药供烟供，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台南分会开设台球课程，日期1月20日星期六，时间下午2点开始。联络电话06271-6616，06271-6616或06271-6612，06271-6612。地点台南市永康区永大路2段345号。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福恩。请事先报名，以利老师准备教材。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岁末祈福神州钟鸣护法供养暨消灾超荐法会，日期1月26日星期五上午10点开始。护法供养仪轨佛前大供，恭请湛江法师、湛同法师共同主法。中午12点岁末感恩联谊参会，请预先报名。下午13点半开始讲经，在家律学术要诵阿弥陀经、蒙山施食、消灾超荐回向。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3989-9319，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因此啊，设法把这个法尘啊，这个属于设法的，你把它收进来，就叫做11种设法啊。而在这11种设法里面呢，它有很多的分别啊。11种设法的各种分别呀、我们现在这里不细论啊。本来它这个设法是包含3种，第一，可见有对色，可以看得到，有跟你这个眼根相对，可见有对这个色法。例如前面有花，花是可以见到的，而眼根跟它相对的，这个叫做可见有对色。第二种是不可见有对色，声香声音看不到啊，无说法的声音你看到了没有啊？声音看不到，所以这个是不可见的。但是可对呀、耳朵对它，香鼻子对它，味道舌头对它，身的感触身体对它，那是属于呀、不可见，但是可对，不可见有对色，还一种是不可见无对，就是刚才说的法尘。不可见无对色啊，所以它包含这个显色、形色啊，跟这个不可见无对色啊，种类很多。关于这一类的道理呀、我们等到后边讲到6层的时候啊，18界里面我们这里第3卷开头是六肉，六肉就是六根，缘、眼、耳、鼻、舌、身、意啊。那么12处虽然说六根六尘，主要是说的六尘，那边有说色声香味触啊，
关于这些名相，到了那个地方再说。十八界就是六根、六尘、六识，但是后边十八界注重在讲识的界限啊。现在这五蕴当中啊，身凡包含十一个，受想两种呢，是在心所法里面把它抽出来的。心所法里面有五变形，还有这个所谓触作意触想思啊，这五种的名相里面哈，触作意有的时候作意摆在前面啊，这个作意摆在前面，然后摆触啊，作意触受想思，把这个受心所跟想心所提出来，另外建立成为受蕴、想蕴。为什么这么多心所法当中单抽这两种呢？因为这两种在平常日用中啊，它的作用最大。想，第六意识的想，想的最多，他最会想。受，五根对五尘，他会接受。所以这个受用意也是包含很多，而且一天到晚都没有停留的，都在作用啊，甚至梦境中也照样有作用。这受想两种啊，是从这个心所法里面触作意受想思，把受心所跟想心所提出来，成为受蕴、想蕴两种。行蕴最麻烦了，行蕴里面呢包含七十三法，心所法有五十一种啊，身法十一心法八，五十一个心所法，五十一个心所法当中啊，抽出受想两种，受跟想抽出来另外独立了，那么剩下心所法还有四十九种啊，还有心不相应行法有二十四种啊，四十九、二十四就是七十三，所以行运里面呢、啊，包含这些七十三法，心所法除掉受想，心不相应行法啊，二十四种，通通包含在里面。所以行运是包含七十三法，因为它都是以动作啊变迁，所以就是行。识愿呢，就是八识心王，八识心王，眼根对色尘，升起眼识；耳根对声，耳识；鼻根对香，鼻识；舌根对味，舌识；身根对触，身识。啊，那么还有第六意识，啊，就是意根对法尘，意识。第七。莫拿识，意根呢、啊？啊，意识之根。第七，莫拿识，莫拿就是染污意啊。众生轮回生死就是第七的染污识在作用啊。第八，阿赖耶识就是第八识，阿赖耶识，阿赖耶识是含藏识啊，它有能藏、所藏、无碍之藏的这三种意义在里面啊。那么五蕴里面呢？包含这些法啊，所以因此之故，你对于研究这个五蕴呢、啊、应当是要配合白法的啊，把白法配合起来，只除掉无为法，只除掉无为法，因为无为法不能包含在里面。所以俱舍论有一句话说，蕴不舍无为啊，五蕴里面它没有包含无为法，因此之故，无这个有为法才能包含在五蕴里面啊。所以色法它有十一种啊，受单一啊，想也是单一，行七十三种啊，识八识心王啊。对于这个五蕴色白法，除掉无为法的范围之外，剩下九十四法都在这个五蕴里面。他也有一首偈颂，
叫做色蕴十一权，受想各当一，七十三行运，半王师运收，无为无际去，不向运门收。啊，这是说明五运法里面包含有为法，不包含无为法。啊，无为不是没有这句意，也没有遮盖意。啊，另外有一种说法，有人呢把受想行识四运配合五识，前五识，第六意识，第七末那识，第八欧拉耶识，用这种分配法说受运就是前五识，想是第六意识，行是第七识，末那识是第八识，有人这种解释。啊，他用这种解释的用意啊，是表示这个心法特别强，分别心特别强。啊，因为这个受主要在前五根，前五根接受五尘境，啊，所以这个受心所成为受运。啊，那么他就是显示这个五根对五尘呢，它的作用啊，都是接受前进为主，先接受前进，所以他把这个前五识的升起作用，五根对五尘啊，他就把这个受配合前五识，想会想的是第六意识，最会想的是就是第六意识。现在我们心中凡是动念会想的，就是第六意识的作用。那么因此想心所想运配合第六意识，那是最恰当的了，最有道理了。行运配合第七末那识也可以通了，反正行运我们感觉不到了，它是一直在流行不动嘛，不停的动的，所以叫做行运了。那么第八欧拉耶识为总根本，为识的总根本，所以识运称为配合第八欧拉耶识也可以通的。他这种说法只是越他促进最强的力量而说，但是这个并不合乎一般名相的说法。一般名相配对的说法没有这种说法。不过也可以做参考，所以也把它提出来。那么因此啊，我们现在就要按照文字来先说明它的内容啊，看先读这一段文，把这一段经文啊，我们来好好读一下。请各位把经文打开，看看经文啊。归之下，第一，五蕴，五蕴分五段。第一，色蕴本妙，就是色蕴啊，五蕴的第一色蕴本来自妙，本妙就是指把向明去啊显现出他的自信来，所以叫做本妙。这是太虚大师的特殊看法啊，他说这些本来自妙啊，所以不，你不要看他的相，当地就是本来自妙的真如自信。经文说，阿难，比如有人以清净目观情明空，他这个文字都是好像分段，不是句逗。如果你想要把它一句一句短一点好读的话，你不妨旁边自己用笔点。比如有人，这可以一点，以清净目点一点，观情明空，逗号了啊，唯情虚。绝无所有，其人无故不动目睛，灯于发牢，真于虚空别见狂花，浮有一切狂乱灰象，色蕴当知亦复如是。
欧南，是诸狂欢，非从空来，非从目出。如是，欧南，若空来者，即从空来呀，凡从空入，若有出入，即非虚空。空若非空，自不容其华相起灭。如阿难提不容阿难，若目出者，即从目出，还从目入。即此华相从目出故，当何有见？若有见者，气即华空，宣何见言？若无见者，出即一空，宣当一言。又见花是梦应无意，云何晴空好清明言？是故当知，甚应希望，本非因缘，非自然性。这是声韵的文字啊。他这个文字啊，按照藕益大师的文句，也是配合空假中三观说明的。一开头的比如有人以清净目观其明空，我一清虚，均无所有，其人无故不动目睛，动一发牢，这于虚空别见狂花，复有一些狂乱回向，圣言当知亦复如是。这就是因缘所生法啊，就是前面所说的一切浮尘诸幻化相。阿难，是诸空花以下，一直到云何清空好清明言，这是说啊，因缘即空，我说即是空啊。这显空的文字最长，因为它主要就是显示这个假的没有实体，所以显示这个空义，主要就是要显空啊。最后事故当知生应希望，这就是一名为假名，本非因缘非自然性，就是中道，一时中道矣。那么所以他每一段文都是这样子配合起来啊。如果你了解这个总纲的意义啊，文字消得通，意义就能够表达得出来。开头讲的因缘所生法，不过这个因缘所生法里面啊，是要从这个其人无故不动目睛这个地方开始。前面比如有人以清净目观其明空，唯一清虚，均无所有，这一段呢，它是提示众生自性本来清净，本来清净，真如自性本来清净，然后才说明他有这个妄法的原因，才会有这个设法的虚妄。佛要说明这个道理的时候，对阿难说：“阿难啊，比如有一个人用清净的眼睛，目就是眼睛，去看清净晴明的虚空。晴明空就是万里无云万里天的天空啊，眼睛没有毛病，天空万里清净，那个叫做以清净目观晴明空。那唯一清虚，只有一个清净的虚空而已啊，虚空中没有一点云，也没有别的东西，均无所有，均近所看到的远处，从近到远都没有任何东西，就是万里无云万里天的那种境界。这个文字是说众生本性本来清净，清净目比众生的本有的智慧，本有的根本智，一切众生本来有，但是没有修，没有厚德智，启发不出来啊。众生本有清净的目光，那就是本有的根本智。晴明空，空比空理，比诸法理性，我们真如自性不是跟虚空一样吗？数穷三际，
恒变此方，真如自性无处不变，无处不忧啊。所以这个真如自性就是一个清净的虚空啊，万里无缘万里天的境界，所以其他任何东西都没有。真如自性里面一法不立啊，经文所说的均无所有啊，就是说真如自性里面一法不立啊，就是离一切相，它没有一法，里面都是空空的啊。这就是起信论所说的真如空之意啊，就是空如来藏啊。本来众生心性呢，本来就是这样子清净光明，犹如晴空，万里晴空一样的。可是众生有烦恼啊，假定说这个人无缘无故不动目睛啊，眼睛盯住前面看，眼睛睁得大大的盯住前面看，不动目睛，目睛就是目睭哈，目睭人呐，对面一直看去呀、啊，不动，眼睛不动，无逆望了啊，望逆呀，无望逆呀，哦，完全是用眼睛盯住前面看，啊，这样子看能久吗？不能久，眼睛很容易累，眼睛累了就会发出这个劳相，盯一发劳，这个盯住看看久了，看久了发生疲劳了，发生疲劳了情况怎么样啊？这一虚空别见狂发，浮有一些狂乱灰相。哎，等到这个盯住看看久了的时候，劳累了，眼睛受不了，这个很累的时候就看见这个空中有花呀啊，满天金星啊，飞来飞去，就是好像眼睛有病的人啊，或者是身体虚弱的人，顿在那里一爬起来的时候，就看着满天金星那种情况，那叫做狂花。花这个华就是花啊，就是空中之花。这个空花现在空中啊乱飞，那个狂就是乱飞的情况。这个空花在空中飞来飞去，乱飞飞来飞去，嗯，它不但是这个金星狂飞，它还有一切狂乱灰象。假如你的眼睛一直盯盯盯盯盯久了哈，它不但是满天金星啊，还会看到一条一条的丝，好像头发，有好多一粒一粒的黑黑的东西在哪里乱飞。所以叫做狂乱飞象，很乱的东西啊，又好像头发，又好像黑点啊，又好像各种的东西在空中啊飞来飞去，那就叫做狂乱飞象，飞来飞去。哎，我们现在的这个色法身蕴的情况啊，就跟这个情况相同了，身蕴当中亦复如是。这个五蕴里面的色法看作俨然是有啊，实际上它跟空花没有两样，哎，跟空花没有两样啊。你看我们这个身体很坚固吗？一点也不坚固啊，要消灭的时候很快啊。彼此如果两分钟不呼吸的话，差不多它就要撒由那拉啊。为什么不能没有呼吸啊？啊，因为没有呼吸它就要心脏跳动就要停了，这个一停这个身体就完了，它的精神就要离开了，那么这个身体就变成没有用的东西了。所以人不能没有呼吸啊，他有呼吸的时候俨然是个人，什么都会做，什么都会想，而且在世间法上勾心斗角，什么用什么方法都有。他如果是有坏的心理的话，他又怎么样害人，想出种种的办法来啊。而且他会想让人呢死得自己不明不白，莫名其妙啊，什么情况都会有的。而等到这个呼吸一停止了，嘿，完了，没有了，什么都不行了啊。那个时候你打他也不知道啊。
所以这个身愿的这个身心是假的，没有真的，你不要把它当真。假如熟读这一类的经文的话，对于自己这个身心他就会放得下，不会太执着啊。当然了，我们也不能说是完全不顾他，不顾他，他生了毛病呢，你还增加麻烦了啊。不过照顾这个身体呀，有一个通途的方法，大致可以就可以就好了。例如说这个身体他必定要有饭吃，不能让他饿啊，法轮未转食轮先啊，不能让他饿。那么还要衣服穿，要有衣服啊。那么这个衣服不必穿得漂亮，夏天遮蔽这个除漏的身体，冬天不会冷就行了，不必去讲究那些流行啊，一年换一样啊，哦，那些都不必要，啊，这个住的地方有个房子啊，不至于漏水，能够安定下来就好了。所以用这种的心理去配合，就不会有多大问题，啊，所以不要太过度的爱护，结果呢，拢得执着。放不下那就不好，因为下面这个发挥它的这个空的意义的文字啊，文字很长，讲不完，所以只讲到适应当之一无柔事，下文留下再讲。哇哦，狗狗好可爱哦，但是没有主人的狗狗希望有人爱。你可以选择狗狗的品种，但是不用选择的是它们的忠心，它们缺的是一个机会。在外面流浪的狗狗们也渴望您的关怀，需要您的帮助。台湾救狗协会邀您一起护持、救护、养护流浪狗。划拨账号5001-6766，5001-6766，户名台湾救狗协会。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岁末祈福神州钟鸣护法供养暨消灾超荐法会。日期1月26日星期五上午10点开始，护法供养仪轨佛前大供，恭请湛江法师、湛同法师共同主法。中午12点岁末感恩联谊参会，请预先报名。下午13点半开始，讲经在家律学述要，诵阿弥陀经、蒙山施食、消灾超荐回向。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
电话03989-9319，03989-9319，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高雄中山书坊陈真义工，洽询电话07221-2323，07221-2323，地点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七楼。从前有一户贫穷人家，向来好善乐施。有一天，穷人见到比丘来化斋，顺手将葡萄架上的一串葡萄恭恭敬敬地献给比丘。这时比丘说，你已经布施我一个月了。那穷人接着说，诶，我今天不过布施给您一串小小的葡萄，大的您怎么说我已经布施您一个月了呢？这串葡萄在一个月前你已经有布施的想法，而且这种想法没有间断过，因此我说你已经布施我一个月了。我们布施给他人的东西或许会有间断的时候，但布施的想法却不可以暂时中断，必须要时时刻刻的想念布施，这样才能在无形中培植你的菩提种子。